很多人都有房车自驾游的梦想，但平时租房车太贵了，动辄就是1、2千。但今天我发现一个超便宜的，只需要199。它的逻辑是这样的：全国有很多各种各样不同的房车嘛，某人在某地需要 A 型房车，但是这个 A 型房车只有外地有，就需要从外地把这人想要的 A 型房车给他送到本地去。全国各地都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嘛，又费时又费力，所以他们就专门推出来了一个特惠租车。而这一次我就花了199元，从上海到郑州3天时间，不限公里数，这不就轻松实现了咱们的房车自驾游的终极梦想？到地方了哦。哇！首先付了款，到地取车，填写了资料，交了押金之后，交接人员呢会详细给你介绍这个房车的使用介绍和注意事项。和水，用的时候打开，没有问题之后，咱们就可以提车走人了。除了还要付一个150元的车辆整备费，确实没有任何其他费用了。床单、枕头这些都是给你新换的。OK， 房车已就位349，强哥拥有了这辆房车。3天，1个床，2个床，3个床，3室1厅哦，1厨1卫1冰箱哦，小房车竟然5张俱全。公里程是949公里，需要9个小时。那我一天3个小时开300公里，剩下时间就可以闲着了。加油加了460，到了全中国最豪华的服务区阳澄湖。哇，这是服务区，你敢信？水上威尼斯呢？再来上个厕所，房车你这个厕所就不上了，上完还要自己倒，那多麻烦。OK， 继续出发。我们先找一个县城吧，比较喜欢那种小地方，停车也好停，物价又不贵。这不就实现了年轻人的房车自驾游之终极梦想吗？建议走中间车道。第一站来到句容市，也让我开始好奇了第一个问题：在房车里面可以点外卖吗？尝试一下，定位到门口的那个酒店了，在门口的房车里，哈哈。点到了，一个人在陌生城市的房车里美美的吃上一顿外卖，哇，真的是一种不会被任何事情所打扰的畅快感。完事之后再拿出电脑剪点片，再休闲的看个电影，我们再看个电影，好吧？美好的生活也不过如此。朋友们，现在凌晨3点，确实不太好睡。在户外好像有一种被人看着的那种不踏实感，但实际上呢，你就是一直在一个很密闭的空间，这天花板又低，有一种又开放又压抑的那种违和感，睡得好不踏实。只要睡着了，但是我就睡得特别浅。算了，我换个地方睡吧。还好我这里床多，睡在那里应该不错。自己是一个房车人，你在里面睡觉那种被注视感的感觉就很强，就总感觉有人在看我。看一下能不能好好睡觉，明天还要赶路了。睡不着，根本睡不着。从4、5点快要天亮开始，就是一群鸟叫。再过一会儿7点钟，那可能开始有人上班了，就不停的有那个摩托车。昨天晚上我是睡到尾部那个位置，然后又总是有车从这里开过来，就你会听到那个声音从远远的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。唰，然后从你身边经过，总有一种冲击感，很害怕它会撞过来，你知道吗？到了白天，就全部都是汽车的声音，太吵了啊！虽然它显示睡了8个小时10分钟，但是在我印象中一整晚都半梦半醒的状态。然后我就想到一个办法，下次咱们要去服务区找一个安静的地方睡觉，而且旁边也都是大货车在那里休息，安全感就会更十足，不会像街边一样这么的吵闹。目的地在您右侧。哇，现在我是来到淮南的服务区，那必须整一碗淮南牛肉汤了。因为昨天晚上没有睡好觉，今天一整天也没什么精神。吃完东西之后，我们就等着晚上好好睡一个踏实觉。兄弟们停好了，这车服务区从这里过去。由于咱们是睡到这个车厢的尾部嘛，可谓是背后有靠山，这一整个周围都是非常安静，可叫一个安稳。哇，不错，今天真的安安静静的，而且安全感十足。这一觉虽然睡好了，但是我发现只有1天的时间还车了。本来我想象中的房车自驾游是这样和这样，但因为这几天一直都在下雨，也没有太多兴致去欣赏路上的风景，所以我发现当喜欢的事情变成一项任务之后，那你做这件事情的兴趣和意愿自然也就降低了。就好像前2天我和老婆去超市看那盒超大的泡面，哇，见到第一眼就觉得非常兴奋，就很有意思。老婆叫我自己吃完，我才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。这2年我一直在想一件事情，以前我拍的那些视频，打内心里我是非常喜欢的，但是现在如果真叫我再去拍，我又会有一种抗拒感。我一直想不通这到底是为什么，喜欢和抗拒这2种感受为什么会同时存在呢？想象一下，如果你拍了一个牛排，又拍了一个龙虾，牛排80万，爆龙虾有300万，那下次你会选择拍什么？你肯定还是会选择爆个海鲜，爆个小鸡儿什么，因为你知道好像这么做大家爱看，数据好，那才能涨粉呢。但是我真的是愿意喜欢去做这件事情吗？并不一定，它就由兴趣变成了一项数据的任务，就好像我的美味的火鸡
鸡面变成了一大盆的时候，本来最初是为了享受美味，但后面每嘬一口都像是在完成 KPI， 就好像只花了199租了一辆房车，每天就是开车睡觉，开车睡不好觉，开车找地方睡觉。因为没有买商业保险，我还特别担心磕着碰着，那都是要自己赔的。这么便宜价格，我是没有买他们那个商业保险的。本来喜欢听着雨声在房车里面窝着躺平是我的最爱，但想着明天还要起早赶路，我从房车自驾游变成一辆运送车辆的驾驶员，只是想着尽快把车开过去给他还了。突然感觉我不仅免费，我还在倒贴着帮他们打工一样，这样就完全从自己喜欢变成了一种被迫完成，他没有什么主观意愿呢，他会给我一种很强的 NPC 感，所以我很不喜欢这样的感觉。所以呢，我还是更加希望通过我自己的意愿出发，去做一些自己内心真正喜欢的事情，就好像美味的火鸡面，还是要拿出来分享。虽然下雨不能出去玩，只有最后一天还车，但好歹要对自己好一点。都住上房车了，高低得自己在这做一顿，是吧？200万点赞的神仙泡面吃法。哇，今天这天气不错哦。哦，可惜还有3个小时就要还车了，哈哈。哎，这一次光体验到了雨天、深夜躺平的感觉，还没体验到这种蓝天白云、大草坪的那种感觉了啊。谁叫我是送货员呢？